你追寻着苍文的轨迹，心中怀抱智慧的种子，传世佛法的使命，为你指引前行的方向。深入经藏的奥秘，如同迷雾中的星光。你昔日的温习，探索着苍文的真理。每一个字句都是智慧的宝藏，你用心倾听，仿佛置身于古老的寺庙，在这片书海中航行。你寻找着答案的钥匙，悬崖峭壁上缠灯，勇敢面对困难的挑战，在星空下。我们同心用智慧的灯火照亮前行的路途，彼此扶持，共同前进，让我们的心里永远清澈明亮。学习苍文的你，如同流星般闪耀，传至佛法的使命，永远激励我们前行。让我们一起努力，探索苍文字的奥义，让心灵在智慧的光芒中绽放出永恒的光辉。